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为什么头痛，走路发生在半夜？你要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个倒也没有什么特定的。也没有什么特定的那个事情，也没有什么一个特定的要说这个定个时间，基本上的时间基本上，这里就没有什么特别的信息过来，特别的信没有特别的信息过来，我呢，因为没有什么特别的信息过来，我就只能告诉我这边经常也是夜里痛，夜里痛呢，一个呢要么可能性就夜里过来的信息，要么就是房间里太冷了，有可能。有可能太冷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比较敏感一点，有可能啊。反正你把那个房间里，你要么后半夜房间里冷了，你搞暖和点。信息是有，这里边是后半夜，这个就没有一个明确的一个相关性在里边。那就如是说头痛以后看个时间，一般总是半夜来。如果你感觉那个夜里边房间冷的话，你搞暖和点了。夜里边，这里没有一个特别的一个相关性在里边。那就这样啊。